其实人飘零是有什么状况吗？其实应该这样讲，就是说。在中国的造字里面非常的重要，就是你取一个好的名字代表你的身份跟地位跟财富，对，也代表你的健康。那你像你怎么会把它取一个人飘零，就是说人飘零就是一个女生的感情如浮萍，那人飘零说落叶归根，那落叶归根后面叫加四个字入土为安。哦，什么我听不懂，落叶归根入土为安就是你 no suit没了，对 对, 對，你还是不要了解好了，死了就是什么都没有了，不是？对，就是没了，什么都带不走啊。是啊，那老师意思说，你现在取这个名字，你等于就帮自己做了一个 ending 了。因为你本身是属牛，你这个牛逢人，牛遇到人了，在中国古代就是人都把牛叫去耕田的，啊，所以你本身你用这人字就不好。那这个飘字下面一个四，四代表拜拜，牛被拜天公了，牛被抓去宰了，所以你的气流星、规划力，包括你的。胃肠腰看起来很强壮，但你的胃肠腰也容易有问题。哦，那再来是人真的吗？有这平常会这样吗？对，是有他上厕所都上超久，肠胃问题。你怎么会知道？你怎么会知道？因为他们常训练，然后训练结束之后他都要抢厕所。哦，对，这个零字啊，这个零下面这个雨，雨代表龙，那你本身属牛，代表龙牛同度，有桥没路，外强中干，看起来很强壮，但是呢却没办法持久。你如果叫人漂亮一定不持久，你本来叫做马努的话还比较持久。哇，马努比较持久，所以你去回想一下，说你本来叫马努改成人漂亮之后，那一方面是变弱了，如果不准就要跟我吐槽，力不从心了，太累了，他不好承认。 Wake up、欸、我觉得他陷入思考就是有。对 对, 對，没有，其实我觉得我应该叫钢根。钢根是什么？钢根，你叫马努就好了。老师说你叫马努就是听起来很强啊。老师要跟你讲一下啊，姓氏你可以，因为你没有什么姓氏的话，那我跟你取名叫康红是不错的。康红，康红，康红，康红。那他的好朋友就是黄西田了。也许在座，在座，哎，你是说老师麦克风？你是说康红二字还是人康红？哎，没有，叫康红两个字也可以。哦，就是康红。不要，其实刚才主持人讲对了哦，是。老师你认真的吗？可以，黄西田他也可以，也可以，真的？为什么？老师你就多暖，老师是欧北共啊。我绝对没有乱讲。黄西田，我先来解释康红，再来讲黄西田为什么可以，好不好？康红这个康字你可以看到，啊，这个康字。代表说牛，你本身属牛，牛有房子可以住，这康字下面一个水，牛住房子，牛棚呗，牛棚啊，有没有看过棒球？牛棚，冷静，主持人讲对，那个不是放牛的，那个棚代表牛有房子住是没错的啦，是真的。但是这个康字下面一个水，牛洗水啊，你看你们可能小时候没有看过牛，牛以前我们在耕田的时候，牛都要到池塘里面，都泡在水里面，在泡水。好，那为什么叫康红？这个红代表这个宝盖，代表牛有房子可以住，牛在房子里面好好休息，所以老师把你取名康红。那刚才主持人讲说黄西田为什么可以？哎呦，老师绝对没有胡说八道的，是因为这个黄菜籽里面是有个草，黄上面是个草，第一个牛吃草，那黄下面是个田，那牛耕田有东西可以吃，真的。好合理啊，他有两亩田，超有钱。那犀就不得了，这个犀代表鸡，蛇鸡跟牛带伤合，因为你本身属牛的，所以这个犀字你也可以用。那田里面有五谷可以吃，牛吃五谷，黄犀田属牛的也不错啊。那如果叫马努的话是有不好吗？其实他叫马努来讲人际外还不错，但心比较不定，因为他本身属牛的，那个林中藏老虎，个性比较强，就是表现很好，他回家抱着棉被哭那一种的。哦，人飘零解决了。是。他旁边那一位，嘿，哪一位？姓阿哎。阿宇。这是谁帮你取的阿宇？很台。是韦先生文老师，就是以前我去上海的时候，因为我大学是在俄罗斯读的，然后我大一毕业，我去就是参加那个交换项目。就是留学这样子，我到上海到一个学校，我老师跟我说，他问我有没有中文名字，我说没有，他说他要帮我取一个中文名字，他说因为他现在就是最近有看一个电视剧叫《温州一家人》，然后其中有一个女主角叫周阿宇，
然后呢说他的眼睛圆圆的很大的，他说很像我，所以他觉得这个名字很适合我。那真的就像你看居留证上面就是阿宇的，对，但是他很多观众朋友们都姓阿，所以有人姓阿吗？有人姓阿，没有人姓阿吧。阿宇，那你们班上有认识阿鲁巴吗？阿鲁巴没有没有，他说的是他的重点是这个名字是好记好写，因为那时候我的中文不好，所有的就同学都是中文不好，所以我们比较不会写字。他觉得啊很好写，鱼也很好写，这很简单。太妙了啦！哎，而且那一天到晚说我们综艺节目胡说八道，这些老师。才对，对啊、但他有可能是回教徒啊，阿美德 ，Ahmed， 就是有一些回教徒，他取名字的时候前面都有个阿，是吗？阿里巴巴，阿里巴巴那是翻译过来的。这个达夏的名字比阿鱼好很多了。哦，那为什么这个阿字？因为他本身是属狗，嗯，这个阿字上面不是一个口吗？那中国人讲说狗代表犬，那狗加代表犬，那狗加一个口字就成吠字，吠就是消告卵不宜看高雷嘛，狗看到人汪汪汪汪汪汪，它叫个阿字的话就代表第一个话比较多，那也容易碎碎念。那这个雨来讲的话，适合你，对它的身体是不好，因为雨代表龙，雨中藏龙，它本身属狗的，龙狗正冲，如果它叫阿雨的话，它的子宫、妇科、脚筋骨、柴骨都破了。阿宇这个名字，如果从生肖姓名来看，我觉得是零分哦，零分哎！现在大家叫你阿宇人多，还是叫你塔夏人多？其实这两个名字都没有人叫我，这两个名字啊，所以大家都说哎、啊欸，他们怎么叫你？没有没有，就一般来讲，跟朋友我不会，如果朋友问我你有中文名字，我说没有。对，我都是说啊、哦，我只有英文名字，就我的俄罗斯的名字就好了。老师给你建议。就以前呢，我就是我刚开始跟我男朋友在一起，他也一直问我，就是哦，你有中文名字？我说没有。然后他帮我看我的作业，他说为什么上面这么奇怪，什么阿宇？我说哦，这不是我的，是别人的。不是我的，所以你也不喜欢阿宇。就是我觉得很丢脸，就是每一次听到这个阿宇，然后就是人家笑我，我觉得可以改啊，不能接受。那老师现在要给你第三个名字了。Yes， 我给你一个好的名字，就是说你的姓氏可以跟你男朋友或将来老公来姓。如果你居住在亚洲国家台湾的话，那这个名字应该很好的名字。哎呦，叫一心，一心，一心啊，那。为什么叫这个一字啊？就是你本身属狗的，那这个一旁边有个人字边，狗是人类的好朋友，狗穿衣服代表你是有受人照顾的一条狗，所以一字是好的。啊，那你这个心上面这个草原，狗是草原的守护神，心代表肉，狗吃肉，所以你叫一心。会比阿宇好太多了。韦嘉德，我真的对你这名字有点惊讶哎。我今天原来我们本是一家，姓胡。我今天超兴奋，你不拍上，我觉得是四年来最赞的议题。胡瑞克哎，没有，我跟你讲，其实我们跟史瑞克只差一个名字。没错，曾经大家一直笑我说史瑞克，而且我跟你讲一件事，曾经有一段时间我一直都在改这个名字，你知道我什么吗？因为在意大利我们有一个传统，我们都很喜欢取对方的姓。的那个名字，所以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曾经十几年前我在意大利的时候，你知道那个 MSN 的那个时代，哔哔哔那个 MSN，那个时候你知道我叫什么名字吗？叫王力宏。好不好心啊！因为我没有比你说自己赵又廷还过分哎。因为我跟你讲，我没有像他一样就是乱翻字典，你喜欢谁你就取谁的名字。那个时候我就爱上他的唯一，说好吧，那就王力宏。可是后来我觉得，就觉得太可笑了，我干嘛自己叫王力宏嘛？所以后来我就开始以对方的姓来取名。所以我曾经姓何，可是不是人字旁的何，是和平的和。因为刚好对方是云南的一个少民族，他们那边姓和平的和，所以何瑞克。可是总觉得不太对劲嘛，现在你上网，你知道何瑞克，还是有当时我来台湾发表演讲的一些新闻，我觉得蛮可笑的。后来我改胡瑞克的原因很简单，就是瑞克通常大家会选瑞典的瑞，因为我的意大利文的名字是 Ricardo， 英文的话是 Rick， 所以跟瑞克就谐音嘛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不想要选哪个瑞典的瑞，我觉得太无聊嘛，所以我就选睿智的睿，就聪明的意思嘛。可是我觉得瑞太简单嘛，所以我有加一个右字旁，这样子。然后那个克呢？为什么呢？因为要克服所有的困难嘛，所以瑞克这样子。
FNZ 墙的观众大家好，谢谢大家对喜男的支持，记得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收看最新影片。